荣升作为拥有40多年历史、家喻户晓的国民冰箱品牌，在保鲜技术、产品质量和创新方面一直引领潮流。曾经在1993年就在国内率先推出无氟冰箱，用户口碑自然就不用说了。最近几年，搭载了双系统双蒸发器和 IDP 主动净化技术的冰箱，成为众多家电博主的必推机型啊！它们到底是怎么生产出来的？有什么秘密？今天我们一起去荣升冰箱的生产线看一下。 大家知道你买回去的新冰箱刚通电的时候，两边为什么这么烫吗？就是因为两边埋有这些散热丝。新冰箱刚买回去的时候，压缩机会将冰箱内部的热量通过这些散热丝散热到外面，在冰箱的两侧，所以刚买回去的冰箱你摸两侧会特别发烫，这个是正常的现象。哇，这么多的压缩机，这个是冰箱的最核心零部件——压缩机。我们来看一下。 它采用的是110cc 的压缩机 R600的冷媒。大家有时候把新冰箱买回家里面，是不是觉得很臭？我们闻一下这个荣升冰箱的内胆。这个荣升冰箱内胆用的材料等级还是非常高的，我实质闻是没有任何异味的，没有异味。这些是冰箱两侧的保温发泡材料，这个是经过欧盟认证的绝对环保的物质。 大家说我们去尝一口怎么样？这台机器是用来测试荣升压缩机的。荣升冰箱的压缩机可以500小时连续启停20万次，所以荣升冰箱的压缩机可靠性是非常有保证的。荣升冰箱的测试到底有多变态？把一台冰箱放在另一台零下30度的大冰箱里面，我现在在这个测试环境是零下30度，相当于是另外一个大冰箱，它依然可以稳定工作。 可以的。什么叫双系统冰箱？我们给大家做一次实验。这是干冰，我倒入开水之后会产生大量的烟雾。 然后我们关上冰箱门，打开下面可以看得到啊，一丝烟雾都是没有的。这里中间是完全隔开的，因为它下面有单独的一个蒸发器产生冷气，不需要上下交换冷气。OK， 我们再打开上面。 上面是烟雾弥漫，但是下面是一丝烟雾都没有啊！这个是非常具象化的一个展示。从这个实验，我们就可以很清晰明了的知道双系统冰箱的好处。如果是单系统冰箱的话，上面的烟雾就有可能弥漫到下面；如果是异味的话，它也可能跑到下面去了。这个是滴有氨水的试纸，因为氨水含有阳离子，然后酚酞滴在阳离子上面就会变红。等一下，我们放进 荣升冰箱里面启动 IDP 净味系统 ，IDP 净味系统它会产生负离子，负离子和上面的阳离子中和之后，它就没有阳离子了，然后酚酞也就不会显示红色了，这张纸就会变白。现在我们把滴满了氨水和酚酞的红色试纸放到这个冰箱的上层，然后等一下我们启动冰箱的 IDP 净味系统，15分钟之后，试纸上面的阳离子 被 IDP 产生的负离子中和之后，这个试纸就会变成白色。刚才的氨水和酚酞 IDP 净化实验，我们看一下。 这个纸变白了，这个 IDP 净味系统产生的负离子把氨水的正离子给中和了，所以酚酞它就不显示红色了。怎么样？净化效果可以吧？荣升的新款冰箱491双系统带制冰水功能，然后重头戏方糖系列法式门的有灰色和白色2个版本，这个是不带制冰的。 同样是双系统双蒸发器，上面是主动净味系统，下面也是主动净味系统。旁边这个白色的版本，它是方糖制冰系列，是带制冰功能的。相比这一台呢，多出了一个水盒在这个位置，然后这里是一个制冰盒，双系统双蒸发器加上双主动净味系统，再加制冰功能，应该说市场上高端冰箱的核心功能它全部都有了。 这个方糖系列还有一个十字门版本505，同样是双系统双蒸发器加双主动的净味系统啊，上下不串位，上下都是顶级的净味系统。这个没有主动制冰，但是有制冰盒。而这台506P60应该是更高端的机器，它外面采用的是质感非常好的玻璃面板。 然后内部一样是 IDP Pro 净味系统，双系统双蒸发器，质感双净，整个抽屉的质感也非常不错。测试完这一堆新品后，我真实感受到了荣升冰箱的优异性能表现和净味能力，特别是新款的方糖系列频嵌冰箱，双系统双蒸发器，双主动制味，还带制冰功能，算是频嵌冰箱里面的满配产品了。要入手频嵌冰箱的朋友，一定不要错过方糖系列。